心流。单独拥有天山门的威功，经过受训，无奈抽出了玉笛新剑目。这个时阵，教主乔峰看你目定口呆，听见，听见了、哦，听见，听见。既然听见，我就要来过西路小等你。我问你，你怎样心中有我做回玉笛剑？我的心中所有都是秘密，故事。哼！我去拜问我的祖父遍地分享。金阶仙，我命令你自杀，为何弟弟不动手呢？蒙山破山，做了一面穷山。里面的所在中空结工，地下自杀，面对新秀演戏。蒙山嘛，你们安那？啊，死就死，我看你在惊啥货？我唔是咧惊死呢，我有一个任务还没完成，所以我心全咧无安奈呢。金阶仙，你什么任务未完成呢？一路一位乌龙前辈哦，派我调查苏叶门气瓜骗货来历呢。结果如何呢？请看小弟面你分了啥物？无，我意思是讲，明仔载我会回你的消息。若明天无苏叶门的消息回来，我就给你结果断掉。去吧。龙兄，老师啊，咱嘛就好来算了。下边是说，等下，水火风雷何在？上怪老师老三面四人阿金高宝，然后四阳门落面的时，释放不得有误。出兵了。别变啦，行啦，较乖咧啦。我还袂乖，行。官家之一员，北山别魂归，上蒙石顶古，心水空难回。半点灵光，车铁石业。车风靠近祖父，姓氏无疆，姓修。皇叔呢？什么事情到这个上河去呢？有关祖父拥有的符令落在我门徒之手，一个玉笛神剑落在一个蒙面人口称多名客之手，这真是数万倍怀疑啊！哦，皇叔呢？你免怀疑。三年前，苏彦文依附我的酒骨边，救了我一条老命。无因唐可答，所以才上你天斩薄命符。哦，原来那多兵客就是苏彦文咯。至于玉笛神剑，比了温神符所救。祖父，温神符生作什么模样？居住在什么地方呢？伊讲伊住在新楼海市望环境，我只能听到伊风凉声音，未当看到伊踪影。伊伫咧讲，借玉笛神剑目的是要斩韩伯为民除害，所以我才招伊啦。伊祖父之言，温神佛也是多命去咯。祖父啊，你是有所不知，
这个多名客左中原又夹伤害咱的族人，非收拾他不可。如果温新虎是多名客，恐怕恁是无法可收拾伊的性命。这件代志让我来解决吧。不敢劳烦左了，左你来呀，行，哦，行。哎呀，又加起莫代红魂咯，天哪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你若无带姑姐啊，做某我会拍到你土土土！哎呀，人若唔倒卖你，唔倒卖你！哎呀！救命了！救命了！啊，你喊救嘛无路用啦，哈！叫你唔通抬牛，你偏偏得要抬牛！哎！啊！救老母！万岁啊！好，救老母！哎呀，就就就顶辈啊！恁囝实在太无理啊！讲叫我倒来娶了阮姑查某囡仔做某，我一个唔答应，甲我拍成一捆咯！啊！救他诶！小妹，小妹。唔是啦，赵安贵啊！哦，恁囝咧大汉的哦，啊，讲教我唔通抬牛啦，啊，我一个人六七天唔无抬牛哦，我呢也无阿囝腹肚硬要下起来，啊、我抬牛虽然是靠抬牛在咧生活，哦，无抬牛要哪用哩？啊，我一个搁再抬，去互看到，安尼甲我拍甲咧哦，脚骨手骨拢断了了，赵安贵啊，你着做主啊，做主！恁两人拢总入去，我会请接骨师。把您医伤接骨入去，多谢，多谢。金头啊，恁囝吼，欢天逆地乱打人咧，迄人是拢带念我的面子呢，也若无去咧官厅告诉啊，恁囝都掠去关甲头毛正煞鬼的。什么啊，老师教人台当哈？什么的冤家？啊，冤家不是恁家哟，也不是你甲我公家生的哟，哈、啊，都是你这个垃圾种哦，种把它才会生灵景。哼，要你搞天生青龙变道丁，啊，灵景嘛是真好食啦，啊，道丁会当做药啊啦，啊，爸母啊，免怨叹啦，我大汉的哦。总是想要安哪，就是要安哪，哦！啊，我敢讲敢做，啊，敢做敢当，啊，这班小的咩要甲拍绝对袂用你啦！你可以靠嘛，无卡绝了，伊咩要一摆甲推了。救人哦！救人咯！救人咯！内底死人咯！救人哦！人抬牛，你偏偏得要抬，那唔敢啦，哎呦，那唔敢啦。你抬牛爱改做抬鸟鼠，哦，啊，同款嘛，对。你是咧抬一只牛，啊，一只牛准八百斤呐，哦，啊，一只鸟鼠啊准一斤呐，啊，你抬八百只，嘛是甲抬只牛平齐，对无？嘿啦，也唔过，鸟鼠肉都无人敢食你咧。啊！你多先吃风看，要无你咪我甲你断。啊，好啦好啦好啦，啊，我唔敢啦，啊，哭个，我唔敢。叫你咪哭个，叫你咪大汉呢。哈，大汉嘞，我唔敢。好，你去边啊？啊。喂，你这个李八通啊？啊，杨阿顺，我叫伊唔通抬牛，伊就讲好啊。啊，我叫你带这个温姑查某囡仔等于做某，你想安怎？李华通啊，啊我叫你带这个姑小姐回去做某，你想哪？这，你安那这啊？啊人这姑小姐袂歹呢，你甲看嘞，迄身躯全曲线呢，对？哇，你靠你缘投呀，带回去，你想哪？也毋过伊生做遐尼怯死。啥话做怯死？伊生孤啦，毋是生怯啦。毋是，迄个怪哩。
小八怪怪，也会使读作夹作真夹死啦，吼、哦！也许都是讲歹的，啊，无人爱我，唔只做歹人要嫁你，对唔？啊，你一定爱甲娶，要若甲水的吼，无通丢你份啊啦！你想安怎？这安怎？啊，好啦，好啦，大汉的，人若唔，咱都卖啦。啊，会使互伊讲唔，啊，娶转去。好啦。我你讲哦，你袂使甲虐待哦，哎，顾小姐，啊，伊若甲你虐待哦，你才来甲我斗，伊咪甲电到，互伊吐吐吐，娶转去。好，我知啦。伊若唔都卖。袂啊啦，行啦。好，来去啦。伊咪甲讲落到地，大家拢较乖个狗了，对唔？哼，斗阮老爸，斗阮老爸嘛无甲怎，阮老爸伊嘛是无我个办法了。众师请了，请请大新的王爷公，细新的王爷囝，高姓尊名呢？哦，你问我姓啥呀？我姓石啦，石是石头的石啦，我做石壳，啊，阮爸号做石丁，哼，有人讲石硬，呵呵，哎呦，哇，你穿脏水，还阁会顺无露面，嗯，安尼你做人真古水，我是多名客。你方才所做这两件事，想法是对，但是做法唔对啊！啊，你个穿脏水做人真古水了，啥物你多明气？虽然我的形状有一点啊奇怪，也唔过我的心理真健康啊！健康恁倒会斗志了，啥物你健康？你方才叫伊抬牛唔通抬，改换抬鸟鼠，但是咱个需要一套个伦理，使这个人口服心服。不能用拳头制服啊！咱中国的股份不再经营，大众的口号就低灭老处。安尼我做了嘛是无唔对吼。是，搁再第二件，真情不重样貌，但是股份琐碎，门当户对，才貌相配，反则会造成一个人欢喜，一个人伤心啊！迄个你我同娶顾小姐，迄个做才貌相配呢？嗯，依我看起来，无甚物甲我相配呢。啊，你看人无相似啦。迄、那个李瓦通哦，手一支是用叉手的呢，伊迄长一支则搁去斗的啦。哦，啊，顾小姐是加一扑啦，爱是减一支手啦。安尼两个人都是要做才貌相配嘛，对唔对？嗯，安尼就是我看错了。但是咱做人只能用劝说，不能用暴力。君子动口不动手啊。咪啊，君子，你结婚未？无啊，无人敢娶我好，我安尼恶恰恰你咧。啊，你做啥物生意呢？无钱免啊做生意。来，这二十两银，你摕去做生意吗？无啦，做生意也有较赚。做生意然后加读一点啊册，你前途无量啊。哎，变成黑暗的社会咧。怎样讲？啊，你咧讲前途？头前迄个路途都未光亮，对唔？安尼唔是黑暗的社会，唔是啦，你的前途无可限量的意思啦。啊，我甲你讲啦，读册我是愈读愈册啦，我是爱念书的人啦。哦，你有拜师吗？有咯，无拜师，迄身边呢，会伫阮家迄个茶房的所在，揢一个古铜镜，迄、那个铜镜的内面。哪个暗时都铺一个老仙阁出来呢？好伫遐教我的功夫呢？哇，我练个功夫非常好个啦！也迄个人无头无面，穿一啊金衫金色色啦，嗯，我练个当筋铁骨烟片皮呢？哎呀，迄、那个就是魔魁庄敬林，啥物呢？魔魁，总讲迄是阮师傅就对了，你唔能讲阮师傅的歹话哦。王文才要派我大汉的时，给你杀起来杀我。哦，你不是姓赵吗？哎呀，我的正名都赵啊酷啦，啊，但是我八手外人拢叫我大汉的就对了。是啦，大汉的，我赶紧带你离开此地，否则庄敬仁会利用你做杀人的工具。阿妈生囝，哈？讲笑，我甲你初见面尔，你都要甲咩怪？你陪咧上，无人甲你推啊！我要如何才会当使你相信？我是一个正人君子，我多命客，唉，这无咧甲你信半道啦，什么客？嗯，为我来客。苏彦文，你难脱掉。
掌声啦！天山门的派头再度威慑多兵器，江湖高手经过数月多名器，不敢开杀。这个时阵，大汉的看多兵器，红怕得非常可怜，挺身而出。看一个人打一个人无意思了，啊！恁家拢害啊！你们把你单挑。害啊！无法抓。大汉，你的功夫确实袂歹，你的处境危险，赶紧随我走嘛！你们臭的人医生无听你病人伫咧喊，这教我如何是好呢？机缘魔术因飞龙注入梦境，王家人手段毒辣，将飞龙带地躲入地图了。圣寿无疆，圣寿，地主遵旨，地主遵旨哦，地主遵旨哦。千岁，你伫做恶梦是？什么的恶梦？我的甘火神之时，我必须带可爱女新娘为妃，好解烦了天条。众将官，点三千的武士护驾，到暹罗门向女新娘提亲啦！讲嘛，你这个大外甥，讲叫你拼，你就讲唔当哦，较乖的哦。啊，乖乖，放伫咧金日食啦。啊，昨食无，下早起无食，也下昼即顿过咧拍波，你咪干呐枵着死啊！老阿三哦，创这个空巢，实在永远拢总无可夺。喂，老三。哎。史彦文扮作多名客，屡屡杀害着我的族人呢。你是伊的部下，无甲你收敌多少名哩？哎。啊，你掠猪某掠袂着，煞咧讲猪仔囝拄笑了哈。啊阿林台是小我摸不之心的，你所知我的计划，我那是打倒多明客，众家人都来我面头前显明清醒，安尼我都一统天下。小夸代志，哼，什么小夸代志？你的意思是爱众家人来你的面头前显明，给你叩头，一然后你就是做啊万教之主啊，虎雕武林对不对？人呀，嗯，要那安尼哦，简单。我随时叫庄家人来你面头前露面叩头。哈！我知影老三你想得要金身脱壳。哎，等我走嘛，还佫三个哩，对无？安尼啦，咱博一个较硬哩啦。你放我出来，也我若三日来，无可能叫这个庄家人来你面头前露面，甲你规日叩头请神呢。怪老鼠甲三块哩，甲两起才互你抬，安尼好唔好？哈哈哈！阿弥老，阿弥怎嘛？老阿三，你就做不了白人事。哎呀，怪老祖你烦恼什么啦？啊，阿四四导游也免四频道啦，看到？哎，车方啊，阿唔得甲放管。哎，恁啊，放老三出来都。老祖啊，三块嘞，卡恁那里哦，两起，拜拜。三公那是无叫庄家一个路面，自从这三人给解决等杀来啊，严守酒楼。温气耶，温气耶。高山用计脱离石头之后，目睹一方死尸在咧求救路。这边面，狂风暴雨之下，出现了红雾断肠林。
行困难，身心杂足打过难关，不免对我爸爸刁难，因为我是人自罕，成功失败恁这个时阵，洪武断肠人答应要帮助老三大破天山门咯。男子汉不惊困难，身心杂足打过难关，不免对我爸爸刁难，因为我是男子汉。大汉的当多兵去，遇到三个宗教人，危急内乱咯。鲁新娘，鲁新娘，飞龙带来特别进入暹罗门，向鲁新娘提亲。因双方会发生什么变？